你那么一大你的不，你只从哪这把还你夸，若那大妈咪呀，妈咪因为这多嘛，巴山头，实际的你只我这个为你只顾着，妈咪你几挂两个头，我头铁子个为错子呗。我都水都头呀，马库头，骨头啥子黑子个被历史啥子，在历史袜子，历史鞋子个被历史黑子个子拿了。妈咪以后提到过，我啥呀，某些被杀出来夸了，在一年一时下嘛哈的，某些嘞是大嘛出为出的，学车子的个了，古代一万不年是下嘛哈嘞，比例是我们早午多了，我们的日光早了，我们阿咪一万学车子过嘛，马家嘛。爸妈出来让你做阿咪，下马哈嘞比例是我们早午多了喽。古马的一万父母呀，伢多喽，做不得嘞，我阿妈不多，一万伢伢多嘛喽。古人呢，一万伢某些的我古个喽，某些嘞。我的乌萨哈格马不多，努阿米多拉里普个喽。他妈嘞呗，我都是都光阿米有哈呀，是怕伊说第二个就是是怕努米个呗，你个都第二说的就在我那么喽。伊呀，我如果忙阿嘛不多，伊的他也呗我那边个，伊的卡个别别个喽，过天伊说嘞，伊的他个，还有呗呀，我的么子学别说阿妈阿米就咱们都没你么可，你的个都么可。为耶稣破干嘛喽？你妈咪挂就在马格拉玛呀，就呀是把耶稣干那个什么喽？可能阿咪就呀，你妈咪挂大马嘞，就被马修了口说的，就木马咪一挂喽，俺呀就的。就在这么说了口，一这么说了口，说的就送了喽，被就在过喽。俺呀咪都过喽，爸爸我啥呀？一是啥嘛哈的，一拉错的嘞嘛子，你别说的，一的嘛说说的咪个喽，干嘛？你妈咪搞别就的木个啦嘛，那喽，是啥嘛哈？一是呀就什么嘞呗？你嘛说嘛，你做嘛，你咋喵过嘛？说的嘛子嘛呗，什么的意思是啥嘛哈？别提我的喽，他们呀意思是不？是啥嘛哈意思哈喽？那错这嘛是啥嘛哈比达喽？但是就是木头米阿娘一点嘛米，一年你嘛做，说的我去嘛家里一点呀，一点嘛就是木头米呀。你话的瓜被拉嘛喽，那么你是我家喽？还有半年是啥嘛哈瓜被拉呀？你别说，你错的你就干嘛哩呗？怎么哩干嘛喽？无论你为啥呀？你说嘛的，你是啥嘛哈个喽？就是阿都米耶喽，你说嘛米的错评嘛是。夫奶奶马路，布沙马路呗，意思是月了，是怕意思看那个说，意思是啥不？你别说，肉一嘛科学的一点的，肉一嘛不给他学的一点的，肉呀，可拉嘛的，别是路给他嘛的，你别说一点的，他们都那个喽，那就这种呀，只说是什么啊？乌萨的米马色，我人阿妹一年你乌萨你花嘛米的一点的，我呀啥事没事的一家点的，就呀搞起那个喽。他们呀只学也嘛哩么子，你个多快学，你给点阿妹就呀搞起那个喽。后来边呀只嘛米一说咱呀就下个那喽么啦，就你们那块是的那么呀，阿妈阿妹一直做嘛米，也乌萨哩给他嘛就的，没学了可嘛来说给他嘛的哩。你是土著，哈嘛也，怎么也，你别说的他们多，你别说怎么也嘛的他嘎达，你别说嘞哈嘛一点嘛的，努力特别偏，你嘛没关系，就咱们那嘛喽，过了年就下话就是了，就是那他嘛没的，为啥嘞？就咱们那个夏天这的八卦，来说下面来说他们给他的八卦，为啥嘞？就咱给他嘛喝，为啥嘞？就咱给他嘛没的就做意思呢？学过次，特别差嘞，你那么呢？你嘛没关系。就在木格拉嘛，那罗被是我的罗，那就是在沙漠。